如梦书，远离中国之后的日子。作者严航泰，播讲夏秋年。开车逆行有惊无险，睡觉打鼾独享单间。我们推门进去，一位中年妇女接待我们，她显然是这旅店的老板。我们订好了房间，拿了钥匙之后，那位女士对我们说，晚上他们10点钟关门，如果我们出去吃晚饭，最好10点以前回来。这时已近7点，我们有点饿了，于是就出去找地方吃饭。我们四处观看，这小村子还挺整齐，街道也很干净，不过店铺不多，饭馆看来只有1-2间。我们就去了那家看起来比较大的饭馆。吃完一算账，还很便宜。吃完饭，我们又在到处走走看看，不觉天已经黑了，我们赶快走回旅店。到旅店门口，正好10点过7分，大门已经关了，推也推不开。看看2楼上有灯火，我们就在下面喊了几声，请他们开门。等了半天也没人理睬，我们心里有点烦，怎么这么对待住客？规矩定得这么死，一点都不能宽容吗？我看见旁边那扇通向后花园的门似乎没有锁，可以推进去，我们就去试试，果然可以进。可是我们的房间钥匙在出去的时候交给了柜台，我们怎么能进屋呢？正巧这时有一家大小正在搬出这旅店，看样子他们是要去赶一班火车。他们原来也是从英国来旅游的，他们告诉我们，钥匙一定是放在我们的房间门上了，因为他们也有过同样的经验。我们听了他们的话，就上楼去到我们的房间一看，钥匙果然插在门上。我们很快就上床睡觉，因为第二天早上的早餐在9点半就结束。可是我晚上被丹尼尔叫醒了2次，他说我打呼噜打得震天响，他没法入睡。还好第二天早上我们8点钟就起来了，从容容的到下面餐厅吃早餐。吃早餐的时候，另一桌上看来是一家3口，父母和儿子，他们很和气，微笑着向我们点头。丹尼尔去洗手间的时候，那位父亲走过来问我，能不能帮他看一下菜单。我虽然不会说法语，但菜单还能看懂。我就告诉他大概有什么东西，他很感激说，他们是从英国北方来度假的，那天他们要去凡尔赛宫，问我们去不去。我告诉他们，我们是要到瑞士去，不幸汽车抛锚，所以只能在这里等，车子修好我们就得上路了，很遗憾不能同他们一起去凡尔赛宫。不过他们这么一说，引起我对法国的兴趣，心想将来有机会一定得来巴黎等地参观。那天车子真的修好了，我们取了车就继续我们的旅程，开向法国东南的瑞士边境。到边界之前，丹尼尔问我有没有带领带来，我说为什么？难道过境还要带领带吗？他说并没有这个规定，不过他说如果你带领带就显得你比较正经，不是那种胡闹的年轻人。他说你不用带，因为你年纪比较大，而且又是外国人，你把领带借给我带一下，过了关就行。我就把领带拿出来，让他挑了一条带上。到了海关，那个瑞士警察拿着我的棕色小本子左看右看，丹尼尔问他有什么问题，他也没说什么。我心里七上八下，不知这警察会怎么样，结果也没有什么，他把本子还给我，就放我们过关了。我松了一口气，进了汽车。丹尼尔也显然比较紧张，立刻就开车离开那里。他忘了在瑞士是靠右边，和英国靠左边正好相反。我们差一点撞到前面开过来的车，还好没出什么事儿，开到伯恩很顺利。丹尼尔同他父母一起住，他的2个哥哥却已离开父母独立居住。到了夏天，他们全家都到他爸爸的山中别墅去度几天假。那别墅是在瑞士与意大利边境不远的山上。我和丹尼尔到伯恩的时候，他父母已经到别墅去了，所以家里没有人。丹尼尔在伯恩的家就在南非驻瑞士大使馆对面的一栋楼里。他们的一套公寓房很大，所有的房间都很宽大明亮。一架3角钢琴放在一间很大的书房里，大概这琴是专门给丹尼尔用的，因为据我所知，他家里没有别人会弹。
我们在这里休息了一下，喝点热茶。丹尼尔说，我们还是早点走，最好趁天还亮的时候就赶到那个别墅。说着，我们就下楼上了车。从伯恩开车到那个别墅，大概开了不到3个小时。那栋别墅相当大，有3层楼，面对着一个小花园，里面种满了各种颜色的玫瑰花。向远处望去，一座一座的大山，我好像站在世界的边缘，周围空旷无边，天上一片蓝色，朵朵白云被风一吹急速移动。这种景色我是有生以来头一次看到。丹尼尔的父母很高兴见到我，他们已经把我安排在一个在2楼的房间，因为丹尼尔告诉他们说我晚上打呼噜，所以叫我单独睡一间房。我真成了一位贵客。丹尼尔的2个哥哥也来了，有一个哥哥带着他的女朋友来。丹尼尔的母亲立刻就安排他们一起住在3楼的一间房。我心想，他们并不是夫妻，而且还是一个新的女朋友，因为丹尼尔告诉我，他这个哥哥以前有过好几个女朋友，这回这个他从来都没见过。丹尼尔的母亲这么安排，他们都似乎觉得是很自然的。我这才醒悟，各国的文化习俗有很大差异。另一位他家的客人是丹尼尔母亲的姐姐，她人很和气，跟我还很谈得拢，可是我觉得她并不是个知识分子，跟她妹妹不同。后来我才弄清楚，原来是这么一回事。英国在60年代开始，高等教育完全免费，所以很多在中学成绩优良的学生都能上大学，包括很多工人阶级家庭出身的学生，他们并不富裕。过去这些人家的子女一般都读不起大学，除非有人资助。但是60年代以后就不同了，很多工人阶级家庭的子女都受到高等教育，很多人得到博士学位。丹尼尔的母亲就属于这样的学生。他在大学认识了这位瑞士留学生，结婚后就搬到瑞士来住。他自己的父母和他的兄弟姐妹都在英国，而且也都没进大学。她的这位姐姐虽然很喜欢看书，但是没有进大学。她的丈夫是个开长途卡车的司机。丹尼尔的爸爸家庭比较富裕，所以除了城里有房产，还有乡下的别墅。虽然家庭里有这种阶级的差别，但是都非常和谐，大家都互相关心照顾，毫无隔阂。我刚到这里时，大家都觉得非常新奇，因为他们从来没见过中国人，而且更没见过从中国大陆出来的人。在伯恩只有中国大使馆的人，可是他们不和普通瑞士人交往，走出大使馆还得至少2个人一起才行，不能一个人单独行动，给人的印象是神秘不可测，好像外星人一般。我就完全不同，同他们除了外表有些不同，可是毕竟还是普通的人，说话行动与他们没什么差别。大家说说笑笑，很高兴。丹尼尔说我很会做饭，我就说我可以做一顿饭给大家吃。他们特别兴奋，立刻同我一起出去买菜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